这家饭店很近，就是有点不好吃。这双鱼有点大。조금피곤합니다。今天我有点累。저는조금배고픕니다。我有点。我住在学校附近。我住在首尔。我住在首尔。我住在首尔。不。김도짧지도않고요김도짧다김도짧다가뭐예요네타个子好很高很挤就是有点胖变胖胖胖여기까지아胖胖이야되궁금하다저의핸드폰은좋은데단지조금비쌉니다핸드폰이요응저의핸드폰이좋은데我的照顾我的手机啊手机손手机啊我的手机我的手机매우좋은데很好就是有点贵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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나단지조금비싼거다마지막은중국어를배우는것은재미있지만단지조금어렵다중국어를배우는것중국어를배우는것은学校学学的学汉语学汉语很有意思上海不啊很漂亮就是有点贵잘했어 아진짜이렇게써먹는거예요 배우면바로그러네요 네써먹어야지 上海很漂亮就是有点贵贵但是北京也很贵啊对对所以差不多比较大37페이지에저는학교근처에삽니다123마우스시면돼요123뭐我를잘써야돼요我住学校大家好我叫孙艺珍我是韩国人我今年31岁我属蛇我有点内向我喜欢喝咖啡我想去中国旅行所以我学习汉语认识你很高兴